蒜头拍3粒至4粒吼，3粒4粒拢会使，安那拍好脆吼。啊，有那个杀一个。咱用这个鸡皮啊，细皮食皮鸡皮啊，菜像安尼，啊，甲下落鸡皮仔内底，哦，差不多4粒差不多啦吼。啊，你甲片这个味，为什么毋是用炸的？因为咱用炸的是对胃肠落，伫胃甲肠啊。啊，这项是用片的，片伊的蒜头味，啊，伊的蒜头会降。你伫肺部，你用片的，用四开的，伊会伫肺管甲肺部会反烧。伊即种物件是杀菌的物件，啊，袂败害，啊，无副作用。啊，要摕这蒜头阁方便，啊，厝的家户户拢有。啊，我即摆来用四开，啊来互大家做参考。我来用一解安怎试。咱双手哦，摕即个杯啊，就是甲紧开，你竖起来，甲紧开，甲迄个开2条咧紧咧，伊就会走对肺部落啊。啊，你会感觉肺部会烧烧，啊有一个蒜头味，哦，迄就是咧杀菌啦吼。啊，你若加片几盖啊？会流汗，迄种正常的。哦，啊，这个是会使啊3粒、3、4粒，下晡3、4粒，啊，一工甲片10外分钟啊。哦，对这预防杀菌啦，预防啦吼，较好咧治疗啦。哦，啊无若钓着啊吼，这个要救吼就伤慢啊啦。啊，这个也袂败害啊啦，啊佫俗，啊佫方便。哦，啊我四开，佫紧开，我佫用一盖示范一遍啦吼。哦，像安尼紧开，内底拢烧的啊。哦，啊，这互大家做参考，啊，免着讲去外口买药啊。啊，即摆病毒哦，非常的恐怖。即几项就是互大家做参考，啊，大家方便。啊，平常时间嘛对身体拢有帮助。